觉得最微小的幸福就是便秘很久终于解决的时刻。我觉得冷冷的冬天吃着热乎乎的火锅就是一种很小小的幸福。我的小小幸福就是在下雨天的时候，下午坐在咖啡馆前面看着窗外淋雨的人，那就是我的小小幸福。我觉得早上匆忙起床之后，却发现今天原来不用上课，那就是最幸福的时刻。觉得如果什么都不想，然后下午去喝个下午茶，然后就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我觉得，每次看到我的爷爷跟婆婆在互相抱在一起的时候，然后开开心心的笑，就觉得很幸福。我觉得冬天早上不用上课可以睡觉就很幸福。